全世界去宣告，心只为你跳，我要陪你在人间幸福到老。一生我只爱你一次，一次爱你一生，你是往后余生的路程。我想要为你画个小圈儿，把我们俩都围在中间儿。会有别人送你花，会有别人去你家，会有别人让你刷爆他的卡。你爱吃的小龙虾，会有别人替你拿，告诉他你吃容易肥渣。DJ 林仔。等鱼米之乡。湖北高速将为您开拓4车道通行，祝您在楚天大地万事顺意，一路畅通。DJ 林仔。奈何肩上责任重大，能有什么办法？踏破了一世繁华，失去了青春年华。信誓旦旦的爱情在哪里？我一言难尽，忍不住手心，衡量不出爱或不爱之间的距离。你说你的心不再温热如昔，从哪里开始，从哪里失去？来不到我身边，我对你太想念，太想念。那爱过的心还在祈祷，再见一面我的。下一站廣州，下一站廣州。The next station。光州，歡迎大家嚟到廣州。廣州又叫做羊城、花城。廣州4季常青，一年4季都有鮮花盛開。廣州仲有好多嘅美食。你就像那冬天里的一把火，熊熊火焰温暖了我的心窝。每次当你悄悄走进我身边，在这个美好的夜晚，让我们忘掉所有烦恼，双手高高举过头顶，一起摇起来。条条大路通罗马，只要你有勇气，什么地方都可以去。
箱，就买了3两3，换来了灶台上的一日3餐。熬一锅时间呐，叫一口从前。生活有多苦涩，我依然是欢乐的。人潮人海中走过，我哼着小情歌。忙碌的拼命工作，为了好生活。谁家小伙看上我，我给他暖心窝。心若快乐人不老，简简单单最重要，一路且行且逍遥，是输是赢不计较，心若快乐人不老。我要为你去奋斗啊！